董王杀回来了啊！就在刚刚啊，董王宣布自己参加2024总统大选，此消息一出啊，这个全世界我估计网上就炸了，因为全世界嘛都关注了这位爷嘛，都说这个你看看这什么情况啊，我们川宝能不能赢啊，对吧？因为大家知道川宝当美国的这个老大给大家带来的欢乐还是挺多的，因为这哥们总说段子是吧。哎，然后呢很多朋友就跑过来问我，就说哎，你说他这回2024他有没有戏啊，对不对啊？在美国国内支持他人到底多不多呀？其实我想说啊，咱们就今天就来盘点一下川宝这2024啊有没有可能赢啊。咱们先说他的一个最大的对手，他的一个最大的对手其实不来源于这个白左，他的一个最大的对手是来源于他党内，就是佛州的沙雕州长德桑蒂斯。我其实我看了一下咱们整个的这个简体中文网上啊，在整个的这个简中圈里吧，就是不包含外文的这个网站，我应该算是说德桑蒂斯说的最多的，因为从疫情一开始我就在说德桑蒂斯，是吧？哎，从他刚开始在佛州实行完全的不管控的这种政策，完全强制就不让学校下令让你戴口罩什么这些东西，以强硬的州长令的形式去干预，然后以强硬的这种去干预，然后不让你去弄这些东西，经常就说到他。但是我看很多的咱们国内的朋友啊，就是这一次中期选举，大量的才开始知道他。其实国内的很多朋友，如果不是因为我的视频经常提到德桑蒂斯，其实不太知道这个人，是吧？因为国内我看就我经常说这个人嘛。那我今天就想来说一说这个人。首先他其实要跟董王比啊，他有可能这个胜算真的还挺大的。为什么？首先德桑蒂斯第一支在美国名声还可以，为什么呢？我跟大家这样说，美国的选举啊，比的就是攒人品，比的就是名声。比如说董王吧，董王他是共和党的，他代表了红脖子的利益，但是德桑蒂斯他也代表了红脖子，也代表了共和党的利益啊，对吧？董王反移民，德桑蒂斯也反啊，对吧？董王去反那个什么，德桑蒂斯都那啥，而且德桑蒂斯哪像跟他比的强？比如说，首先啊，董王是一富二代，德桑蒂斯可不是一富二代。在这儿咱说说这位小爷的履历啊，德桑蒂斯这个人啊，跟董王真的不一样。董王是一路他爸给他提携起来啊，他是个富二代，他最后是吧，哎，继承那么大一份家业还破四回惨。德桑蒂斯呢是意大利啊，跟佩洛西一个出身，但人家佩洛西家呢是意大利的精英家庭，德桑蒂斯呢他家呢是意大利的中下层家庭，中下层的这个家庭，他妈是一个护士，他爸是一个修电视的那个安装工，你知道吧，电视机顶盒的一个安装工啊，还是一个什么安装工，反正就是这么一个人啊。然后呢，其次呢，你说佛州的人他会支持谁？德桑蒂斯可是土生土长的佛州人，你董王可是一纽约人啊，这是第二点。第三点呢，董王的学历不太能经得起推敲，大家很多人不要来跟我反驳啊，说董王沃顿商学院的啊，其实有很多的这个新闻在美国这边早就爆出来了啊，董王他姑姑的电话录音啊，包括什么的，很多早就说过啊，董王他姑那句话很著名嘛，对吧？就说要不是我这小子能被弄进沃顿商学院吗？他说的是我把这小子弄进的沃顿商学院。但是德桑蒂斯不一样，德桑蒂斯没有富二代的爸爸呀，是吧？没有这个富人爸爸呀，没有这个大富豪的姑姑呀，没有权势滔天的叔叔啊，德桑蒂斯就是自己考的，考进了哪个大学呢？耶鲁大学的文学系啊，然后呢还是历史系忘了啊，然后呢他不只是在耶鲁大学上啊，到了这个博士的时候又考上了哈佛大学，他又是哈佛大学的法学博士，然后毕业以后呢，这哥们还当过美国的律师。他如果你认为他的履历跟奥巴马一样，你又错了。这哥们同时还是美国海军陆战队的少校，他还曾经参加过伊拉克战争，而且我告诉你们，他在什么时候在伊拉克？大家知道打伊拉克战争，大规模作战很快就完了，打了几个月，然后就一个月吧，还是几个月，反正就完了。剩下的以后都是治安战。从2004年到2010年，德桑蒂斯这哥们儿一直就在伊拉克。你很多人说就是他是刷履历，很多人说这他是文职，这都不重要。你要知道，在美国的军队里面，攻坚的都是海军陆战队。当占领军的才是陆军。你甭管他是个什么，他至少你像这种连排级干部、营级，他是最后才升成少校，他一直是连排级干部。你说像他这么一个人，就在前线伊拉克打的最艰苦的那个游击战，耗了7年在那，你知道吧？这哥们儿去伊拉克的时候才26岁，回来的时候他才32岁，还是34岁。回来以后不久，他就当了就是这个国会的众议员。
你这个履历真的是太无敌了，三十几岁国会众议员，然后等到38岁还是40岁，40岁吧，还是39岁，就当选了美国的最大的州之一的佛罗里达州的州长，而且这回又连任成功了。最可怕的是，这哥们儿当完一任州长，他才44岁。你想想，这个履历太无敌了啊！而且，你知道在美国啊，你是各方各面你去参加竞选都很重要的，比如说你的家庭怎么样啊，董王这个私生活不好啊，乱搞男女关系。德桑蒂斯忠于家庭啊，因为德桑蒂斯是一个虔诚的教徒啊，对吧？忠于家庭，这在美国南方多吃香啊，对不对？哎，包括这个德桑蒂斯的媳妇儿，董王家人都长得颜值高，德桑蒂斯他媳妇儿长得也好看啊，对吧？哎，我其实支持德桑蒂斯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州长的这个夫人长得不错，就其实很多佛州人就是吃他媳妇儿这一点，就是人媳妇儿，你看生仨孩子，就是长得确实是漂亮啊，也是名校毕业生，你知道吧？哎，确实是这个，非常的出色，而且他符合了美国精英所有的这种就是支持的点啊，又是名校毕业，又是自己努力出来的，又是一路这么难啊，再加上最重要一点，他也是个极端右翼。在佛州，谁对迪士尼动手，他动的手；谁把难民运到兰州，他运的；谁让禁止堕胎，他禁止的，你知道吧？哎，谁允许的佛罗里达州向黑命贵开枪，他允许的，啊！所以说你就说这德桑蒂斯，论强硬他不比董王差，论履历他比董王要无敌的多。然后就各种各样的方面，你知道那很多精英是不喜欢董王的，因为董王说实在的，虽然说董王本人是个精英啊，但其实董王不太能吸精英的票，因为我们大家知道董王其实在很多时候在美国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很多精英并不喜欢董王，并不投他，觉得这哥们儿太流氓啊，而且这哥们儿有点像痞子，有点像混的，像个无赖，是吧？但德桑蒂斯不一样，德桑蒂斯是他执行董王所有的政策，哎，而且他的这个整个的履历也比董王厉害得多啊，他所有董王的负面新闻他都没有啊，支持就包括现在啊，你看董王不是要马上参选2024嘛，那现在就要开始给竞选对手泼脏水了，很多人说这俩不是一个党的嘛，你要先进行党内选，就是共和党党内、民主党党内，最后角逐出一个人，才能最后是两党对决，知道吧？就跟 NBA 打东西部那个决赛似的啊。所以说董王现在你看他怎么说德桑蒂斯的，他说德桑蒂斯他只能这样说，他太平庸了，就说这个人很平庸，就是董王前几天说的嘛。但是你仔细想想，那美国人经过了这么多年，他也不是傻子。你说这人很平庸，那意思就是这人没缺点，这人没有任何的恶心的地方，这人没有任何的你能反对的地方，对吧？哎，美国人的那种喜欢精英的那种思维，这哥们儿全有啊，该有的东西这哥们儿全有，而且这哥们儿啊还是一个没离过婚的啊，仨孩子的爹啊，是吧？你说这个东西多 get 到美国每一个人民的点上啊，所以说董王啊，我说2024啊，他能不能过共和党这边的党内真的不好说，因为德桑蒂斯这个不是我说啊，大量的其实在美国待很多年的这些教授啊待很多年的这回啊这些老华人啊，其实大家说到德桑蒂斯在美国待过的基本都知道德桑蒂斯其实啊胜选的可能性很大，而且德桑蒂斯最重要他那年龄太年轻了，他才44岁，2年以后他才46岁。董王呢，董王现在70多了，快80了，你再过2年快80了，对吧？那你说美国人有一个拜登你已经受不了了，你说他还能选择谁吗？啊，所以说我就跟大家讲啊，董王真未必能赢啊，包括这次我看中期选举以后，连咱们老胡是吧也开始说德桑蒂斯了啊，这次可能是咱们中国大众好好的认识一下沙雕州长了，因为我骂这个人骂今年是第3年都快过完了啊，知道我的朋友都知道啊，我反正做视频从一开始我是大概咱们国内的这个平台上应该我是最早说他的吧，这别的媒体说他可能也就是因为哪个新闻跟他沾边的说一说，我是从头骂这哥们骂到尾，因为我虽然说很喜欢这哥们儿，但是我始终还是觉得就是他在疫情初期不让大家防疫不让大家戴口罩那个政策有点那啥，但是他确实保住了佛罗里达州的经济啊，确实是他在全世界
啊，大家说你不是说你们佛罗里达是第一个开放的吗？那实际上佛罗里达不是啊。我说你说的没错，我说的佛罗里达第一个开放是因为佛罗里达从来就没关过啊，从来就几乎就没防疫过啊。最严重的时候就是不让你进店吃饭啊，只能买外卖啊。剩下的时候就是你进哪儿反正都没强制过你戴口罩什么的。这就是德桑蒂斯就是做了这么一系列的事情啊，所以说啊，董王啊要弄德桑蒂斯的话还是不太容易，而且德桑蒂斯这个德桑蒂斯这个人口条也挺溜啊，人家是当律师出身的啊。行吧，那这一期呢就跟大家聊到这儿，以后有什么有意思的东西再跟大家说啊。那这一期呢紧急插播啊，就聊到这儿，大家拜拜。